广州奥群说业有限公司专注品质，专注品牌。大家好，今天奥群来教大家一个调刷安装的小技巧。很多客户朋友都是采购调刷自己来装配的，下面我来给大家模拟一下装配的过程。可以看到毛丝已经歪了，然后嵌入到那个女槽里面去。大家是否都发现，在装配的时候毛丝会歪毛、岔毛呢？是的，很多客户朋友都会遇到这种问题，会来问我们是不是规格没做对呢？是不是没有按照他的要求去做呢？其实并不是规格不对，而是因为女槽是有棱角的，可以看到很尖的两端的棱角。棱角的话会把毛丝勾住，只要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动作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在装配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磨刀磨去一边女槽的棱角，试一下我们。可以看到磨去之后的话，是两边的棱角都已经光滑了。磨去之后，下面我们来再试一下装配。你看，毛刷从磨去的那头装入女条，不但不会卡毛，还十分好装配，也不会再有岔毛。奥群的小技巧是否能帮到您？想了解更多关于毛刷的资讯，请继续关注奥群刷业，谢谢。